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连胜文的太太蔡依珊，则是和他的妹妹连永馨一块儿呢去国家戏剧院来看戏。而很少在媒体镜头前曝光的连永馨被问到了，因为日前呢，他好像在脸书上和哥哥的意见不同调，也因此呢，在昨天连永馨他是解释，他说其实只是传达不同的声音，还是支持家人。和扫街拜票不一样，蔡依珊一袭黑色小洋装，优雅现身。是台湾很重要的文化资产，所以我们一定来支持。因为现在选情很紧绷，我很担心。谢谢。谈到连胜文的选情，蔡依珊不敢多言，就怕言多必失。旁边频频微笑、清秀白净、手勾手和蔡依珊感情黏贴贴的，就是连胜文的妹妹连永馨。是学运，然后又反对这个年金，是不是有这个跟哥哥意见不一样的这个情况发生？我觉得这社会上本来就有很多不同的意见啊，然后网络媒体或是你们一切媒体存在，不是都是为了可以让大家接受很多不同的意见，所以我没有觉得这有什么很大的问题。那这也不影响我支持我的家人。一向有主见的他，太阳花学运期间和台大政治系学生发起联署，要求行政院长江宜桦下台。日前导演林正盛在脸书质疑为什么要恢复退休军公教年金，连永馨也按了赞，外界认为摆明了是吐槽自己的哥哥吧。因为我后来了解，因为我妹妹她只是帮朋友按赞，她并没有了解内容是什么。哥哥说妹妹是支持朋友，妹妹说自己依然支持家人。连家兄妹在镜头前客气应对，避免尴尬，成为影响连胜文选情的番外篇。这是林奕伟、黄媛媛、SNG 小组采访报道。